嗨，你好，这里是林林总总。先问你啊，你有什么兴趣爱好吗？请把它打在公屏上。我以前会收到一类私信，就是会很焦虑，会说我不知道我能干什么，我好像什么都干不好。然后我一般都会问你有没有什么爱好，然后会说我不知道我喜欢什么，我好像对什么都不感兴趣。有没有兴趣爱好对一个人很重要吗？我觉得太重要。我先打个比方，我们每个人精神世界都可以很不一样，可以是东南亚风、凡尔赛风、地中海风、中式的、极简的，就是你生活中的所有的体验，你的兴趣爱好，你吸收的知识，你创造的东西，都是你能够放到你精神世界的玩具或者是装饰品。如果说一个人一直没有什么东西填进他的精神世界，那他的精神世界就像个毛坯。如果说他的人生遭遇了重创，那他的精神世界很可能就变成叙利亚风。毛坯当然能住，但不会冷吗？就是当我们孤独焦虑的时候，很可能兴趣爱好就是能够拯救我们的唯一稻草了。那如果说这个人的精神世界是毛坯，那他有什么东西能拿来安慰他呢？就哪怕拿起来把玩的东西都没有。我觉得有些人的精神世界是充满了书籍，有些人是摆满了绿植，有些人放着很多稀奇古怪的艺术品和新潮的玩具。你觉得你自己的精神世界现在是什么样的风格？精装、简装还是毛坯？人焦虑不就是因为什么都没有吗？既然没有，就应该去搜集。什么是兴趣爱好呢？当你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眼睛里会带着光，比方说绘画、音乐、运动等等，你会把注意力集中在这个上面，并且想要更了解它，想要去体会它，并且能从中感受到快乐。而爱好呢，是你愿意在你的业余时间去体验、去学习，甚至是练习它，即便这件事情不能给你带来任何的收益，你依然能够感受到快乐。兴趣变浓了就成了爱好。因为有很多孩子学画画、学日语，甚至去日本留学工作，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他们从小受日本动漫的熏陶。现在自由职业者越来越多，很多人已经可以靠自己的爱好养活自己了，这是一件挺幸福的事情。当然有人会说，当你的爱好成为工作的时候，它就变味儿了，那也比做不感兴趣的工作强。现在就是在做自己喜欢做的工作的可以打个1，不是的可以打个2。你还记得你自己的兴趣爱好是怎么开始的吗？是属于刻意培养还是偶然发生的？小时候我爸给我报过各种兴趣班，我学过画画，学过吉他、游泳、疯狂英语，我爸甚至还给我报过奥数班。我平均每项大概就学1到2年的时间。我爸真的就是让我去体验体验，他从来没有逼迫我在某一样兴趣上去坚持，你非得成为一个专业人士。我觉得他早已看穿一切，就是反正逼我也成不了才，他们依旧只是我的兴趣爱好而已。我爸就是告诉我，有这些东西你去试一试，喜不喜欢全看你自己，因为没有谁能教你去喜欢一样东西，你必须体验过后你才知道你喜不喜欢。当然也有父母会看到小孩子的某个天赋，会去让孩子的兴趣变成一个专业。许多运动员和音乐家其实他们都有相似的经历。我前段时间看那个 Tiger Woods 的纪录片，里面就是提到了 Tiger 的童年，他背后就是站着一个很严厉的父亲。你能看到即便是天才，他也需要长期不懈的刻意练习，确实必须逼一把可能才能出成绩。我不知道你们当父母的时候会成为哪一种，小时候不会觉得，但现在挺感谢我爸的，就是长大了才知道，一个人最空闲以及最没有经济压力的时候，就只有你的小时候和退休以后的生活了。觉得有兴趣爱好的人不太会孤单了。就像我前面说的，精神世界里总得有点什么是能拿起来盘的，而不是环顾四周。我没东西可选，我有1年十分焦虑，也不知道自己还能干什么，或者说应该干什么。然后我就又开始上英语课，上课之后就是每天都很开心。你能学新的知识，能交新的朋友，还给了我做视频的灵感，于是成了一个 UP 主。所以我深有体会的就是，当你不知道你要干什么的时候，去学点什么东西，也许能给你灵感。一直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的话，就只是一个死局，因为你会的东西就这么点，你不去吸收什么东西的话，它永远也就这么点，反正也解决不了问题的话，那不如去学点什么。这是我的体会了。我挺讨厌一句话，就是学这个有什么用？那不学的话，人就更没用。所有的让人惊艳的事情，都是要比较长的时间才能看得出模样的，不能小看积累和热爱的力量。什么都没干，先要一个结果，这种人也不可能有什么创造性，因为他不想动脑子。不想动脑子，不就是只能成为工具吗？企业为了求高效，正在试图把人越来越工具化，把他们的时间越来越碎片化，确实很无奈呀。就是你会发现，你下完班以后，我的时间真的是不能够让我去做一样完整的事情。但是越是这样，越不能把自己真的当工具，而是要把自己当一个创造者去训练，那你就真的可以成为一个创造者。像何同学、Team、老番茄，他们最开始可能就是一个兴趣开始的吧。即便这件事情没有回报，但我依旧愿意去做，靠着热爱成为了今天的样子。很多美食剧的 UP 主并不是厨师，但是因为喜欢，因为热爱，靠自己琢磨，一点点去积累经验，就能够做得非常优秀。我以前做抑郁症那期查资料的时候发现，
以上就是今天的林林总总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求关注、求点赞、求转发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。我录完了。